时来运转，给你有滋有味的生活。大家好，这里是东南卫视的美食栏目时来运转，我是好朋友圆圆。这春天也过去一大半了，但是我觉得有一样食材我们现在不能错过。其实这个季节的韭菜还是非常非常之鲜嫩的怎么做才好吃呢？今天圆圆给大家推荐一种做法，我们先去看看需要什么原料，待会儿回来聊。韭菜笋丝需要准备的原料有韭菜、春笋、老姜，调料是盐、鸡精和香油。勤劳的人当然在家里面做出好吃的菜肴一点都不奇怪，但是我要给大家推荐一点这个时节非常时令的蔬菜你也不要错过，可以试试看，做法也很简单。那今天我要推荐的这个韭菜到底春天的韭菜和其他季节有什么不一样呢？有这么一种说法在咱们中国这个俚语上面是说春香，说韭菜是春香，然后说它是夏辣秋苦冬甜，所以在春天还有冬天这两个季节的韭菜是非常好吃的。那在马上要立夏之前，这个暮春时节，这个韭菜你如果还没品尝过现在赶快补上，趁着假期，对吧？非常非常的好吃。那今天我们搭配的是春笋，这两样食材搭在一起，它们都属于这种高纤维，而且可以给我们肠道洗洗澡、排排毒的这样的很健康的食材了。那做法上呢，也没有太过于多的技巧只需要把它们改刀切一下就行。首先我们来处理一下这个笋了。这个笋呢，我们提前已经煮过了，现在我们要把它改刀切成丝。像韭菜笋丝这样的家常菜，听起来就是那种很清新的感觉扑面而来，所以我们在里面用到的原料极其少，都是突出食材本身的鲜味。春笋配上春韭，好鲜啊，没有用到一点点的肉，没有，也没有用海鲜了，可是搭配出来会非常非常的鲜嫩。好，笋我们切完了之后呢，现在我们把汤锅里面的水要烧开，这笋还是要再一次过水。好，在烧的同时呢，我们再来处理一下这个韭菜。这个季节的韭菜买回来基本上洗干净全部可以吃，没有黄叶，你有没有发现？你注意看一下。还有就是它的，就即便是前面的根部你去掐的时候它都是脆脆的，那种含水量很丰富。韭菜也是很好的这种碱性食材这个季节吃一点，不管是搭配肉也好呢，还是素炒也好，都不错。哇，切的时候嘎吱嘎吱的，很香。好，我们把它们切成这样的段儿。好，里面唯一需要的一个料头就是姜丝，我们来切点姜丝片，然后改刀也是切成细细的丝，跟整道菜的这个形状都很搭。好了，切一点姜丝放进去，所有的食材我们都处理完了。好，这边的水开了之后呢，我们就先把笋丝汆烫一下。笋也是很凉的食材，清凉清凉的所以它因为它有一个这个低糖的特性，还有多纤维，所以很多老年朋友其实也都可以吃一些，对自己的身体都是起到一个很好的保健作用的。好，这个汆烫要多久呢？你看一下，就看起来它的就是很有弹性的时候，就笋丝很有弹性的时候就可以了。好，汆烫的同时呢，我们把这边的热油也要加进去。我们今天要用到的是富含 DHA 和 EPA 的金龙鱼深海油调和油，那很适合家庭使用，因为营养很丰富了。我们要加入一些，其实这道菜属于是轻食菜肴的范畴了，因为现在轻食都很流行。其实轻食有两个含义，一个就是说它低盐少油，热量很低，还有一个其实就是有时候下午的时候我们那个下午茶点那种小小点心也可以算作是轻食的范畴。今天我们推荐的这个算是热量很低、调料很少，而且营养很丰富的菜肴了，对不对？大家都可以在家里面试试看，有时候轻食也可以做得很好吃。我们现在把笋丝捞出来，